涛，你到底喜不喜欢我呀？你问这破玩意儿干什么？我干活呢。哎，听见了吧？病啊！为这点事儿值当吗？你闹什么幺蛾子啊？老头，你到底喜不喜欢我呀？你问这破玩意儿干什么？我干活呢。亏你想得出来，挺大人了，能不能别天天我到哪儿你到哪儿，净给我添乱。我今天过生日。就是喜欢你吗？怎么就那么难啊？你赶紧找一个你合适的人，你赶紧嫁了，我觉得挺好的，别在这我耽误功夫，啊！你好好的呢，咱俩还能当哥们处着，你就这么闹，咱俩这辈子只能老死不相往来。那就老死不相往来。老头，你是不是嫌弃我？他有没有伤害你？袋子给我留。